什么呢？哎，那我们就来玩球啊。可是小哥哥，气球虽然有了球质，可是它不是真正的球，这能玩吗？你丢丢看就知道了啦，来，嘿，哎呦，你看啦，都这样根本传不到你那里，这样要怎么玩呢？怎么可能？我才不相信呢！你再丢大力一点，再试试看。嘿，哈，哎呀，都丢不准呢。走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因为它是气球，气球很轻啊。好，那我们找小朋友来试试看好了，来，你要接好哦，好吧？好，加油！一、二、三。丢不到啊！对呀，香蕉哥哥，你看吧，我就说吧，气球那么轻，这怎么玩呢？我不信，一定要再找个小朋友来试试看。我不相信，我又很用力看，可不可以丢到哦？来，帮我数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哇！哎呦，哇，还是丢不到这一条线。对呀，虽然小朋友接到了，可是没有办法站在原地就接到了，没办法，这样就传过去的。我跟班长明明就有完成功过啊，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啊！哦，原来是少了一颗端一端一的弹力球。啊，香蕉哥哥，弹力球跟气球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上次玩的时候啊，有把弹力球放在气球里面，然后啊把它充气，再绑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水蜜桃姐姐，现在啊你把这个球拿好，然后丢给我来看看。这样真的就可以玩了吗？直接丢给我。丢了，一二三，咻！哇，差点打到你耶！对呀，可是水蜜桃姐姐不能用丢的啦，要用抛的。哎呦，你又没说清楚。对呀，你知道为什么要用抛的吗？对啊，为什么要用抛的？因为你用丢的，其实弹力球运动的方向跟气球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看不出它的变化哦。嗯，所以你要用抛的，有抛物线呐，你就可以看出来了。来，抛给我。好，我试试看哦。来，帮你数一二三。一。太小力了，再来一次，一二三，嘿！哇，有没有看到气球？有没有忽高忽低的？而且转来转去，转来转去，而且这样就可以抛到你那边了。没错，那这一次我更厉害了哦！我只要把里面的弹力球啊，在气球里面摇晃一下，再丢给水蜜桃姐姐，这样就有不一样的变化。你们看，真的吗？嘿！哇，怎么转的那么厉害？我也要丢一次。好，小朋友，我帮水蜜桃姐姐数。哇，摇得好厉害哦！为什么会摇来摇去啊，香蕉哥哥？水蜜桃姐姐，你有没有看啊？我们平常在丢球的时候啊，它是呈现抛物线哦。可是啊，我们把气球里面啊装了弹力球之后，它就会呈现不规则的路线，有没有？对耶。对呀，好像没有飞碟哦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啊，我们的弹力球啊，在气球的里面哦，我们只要把它摇晃之后呢，那我们的重心啊，就会被弹力球所改变哦。所以啊，我们气球的路线就会呈现不规则的变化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哦。嗯，那我们现在赶快找小朋友来试试看吧。你们有没有看到它呈现不规则的变化啊？有。水蜜桃姐要不要试试？好。来，那我来旁边。一二三，嘿！哇！哇，这样子气球真的就跟球一样，可以这样抛来抛去的玩了耶！哎，我想再丢一次。好，来。刚刚那个妹妹，来，来，你表现得太好，我们再丢一次给大家看。好，我们一起数哦，一。可是水蜜桃姐姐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会丢不好吗？小朋友，你们知道？香蕉哥哥。因为啊，就是弹力球里面啊，它改变了重心，所以啊，球球可能啊，它不会往你丢的方向，它会在里面弹来弹去，位置变得不一样，重心变得不一样，就会跑到不一样的地方去了。那我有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如果我们把弹力球换成别的东西，会怎么样啊？哎，对啊，如果换成别的球，是不是一样可以丢嘞？这个问题很好哦。哎，那我这边啊，准备了一个这个。什么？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乒乓球。乒乓球。对啊，乒乓球跟弹力球谁比较轻啊？乒乓球。乒乓球很轻，对不对？我在这个气球里面，你们看。装了一颗乒乓球。哦，这气球里面有乒乓球哦。有乒乓球，你听，有声音，对不对？
哎，真的耶。对，可是它比较轻哦。那我们来试试看，哎，如果它装了乒乓球，那丢起来啊，它的会不会一样是不规则的路线呢？好，那我们赶快来丢丢看。它用抛的、哦。也要用抛的哦。没错，来，一二三，嘿，嘿。气球怎么又变轻的感觉啊？好像跟没有装乒乓球一样哎。那我们再来试试看，用乒乓球丢过去哦。来，一二三，嘿，嘿，哇，怎么感觉有装跟没装一样啊？没什么大改变呢。没错，水蜜桃姐，有没有发现这跟普通的气球啊丢起来好像没有差很多哎？对。可是啊，它多了一点重量，所以可以飞过来，对不对？对，至少可以传到你那边和传到我这里。因为啊，乒乓球啊，它比较轻，所以气球运动的方向就不会改变太多了。对啊，而且它也没有转来转去。我们在气球里面放一个弹力球，球会丢出去，会有不规则动，那是因为弹力球在气球里面动来动去，让气球的重心改变喽，所以气球就会不规则的飞哦。哇！真的。这个宝特瓶啊，待会啊，哈奇、水蜜桃姐姐，你们有没有办法啊？可以啊，这样子拿在手上，然后放下去的时候啊，让它短掉在地上，可是是站起来的呢。真的吗？那还不简单？那很难吗？我试试看。你试试看吧。来，好，就这样丢在地上，看会不会站着吗？对呀、啊。一二三，哇，不行，不行啦，怎么会？来，哈奇，来试试看吧。来，哈奇试试看，一二三，啊，掉了，还是不行哎。怎么会这样？逍遥哥哥，这根本不可能。那不然你试试看啊。再给哈奇试试看好了。好，想一想啊，动动脑筋哦。来，有没有方法？一二三，啊，还是掉了哎。哈奇都不能站起来，怎么办？对呀、啊。小朋友，你们有没有很好的方法、啊？小朋友说，在里面装一颗弹力球，可是弹力球又装不进去啊！小朋友刚才啊，都说了好多的方法，我们待会可以来试试看。不过你们现在多练习，待会可能就会有机会哦。好，那小朋友，我们先。